起，霜雪不完悲与喜，飞花醉将断戈壁，秋处茅庐青色不可及，红湖展翅苍茫只须臾，无所谓名歌错纵不惧，破天际渐渐此刻谜题，起落观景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峥嵘侠义，年华一笑便是灵犀高歌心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如城，平常心镌刻年轮，年华未曾遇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，方寸剑棱角激扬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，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这种程度还是挡不住他多久。见过了这一场万树飞花，也不枉我假睡这么一场。无心师弟，师兄，好久不见。在下想去一个地方，不知这位小友可愿陪在下一同前往？不行。口是心非。你干什么？什么意思啊？看来这位小友也愿意一同前往，真是太好了。师弟，忘忧啊，你终究还是走到了这一步。12年前我就说过，你迟早会因为无心那小子遭劫，心中可曾后悔当年的决定？哼，你定然是不会后悔的。你曾经说过，希望在死之前能回这里看一眼。今天我就在这里祭奠你，愿你能够魂归故里吧。萧瑟，咱们师徒也该见一面了。轻功吗？你觉得咱俩跑得过他吗？那我就把他打晕了再跑。好啊，祝你成功。那打也不行，跑也不行，堂堂七尺男儿，需要在这里做人质啊。我没说不能跑，但要找一个跑了之后能生存的地方。这荒无人烟，什么都没有，
你又身负重伤，万一迷路了，咱们俩都得祭天。哎呀，你这个德行啊，还真想不到你就是雷轰的弟子。你知道我师父？当然了。